换个玉米。哎，那群人在那干嘛呢？走过去看看。那不是赵薇吗？赵薇。那俩女的不会吧？怎么可能？真是。就这个，你们看到吗？对不对？那个女的。他在干嘛呢？不喊的，不喊的。是非转基因，有80万个玉米的胚芽提炼出来的，好像是在推荐油。推荐什么油啊？对呀、啊。